我是公关列车长的2012年哦，8月18号，然后玉里站玉站22点24分所拍摄的是巴士赤楼的普悠玛之阳。今天哦，我先看台东的普悠玛。天佑，2010年上天，2009普悠玛这样，4844普悠玛，在玉站停靠，然后看一下那个，稍等一下。